我父亲自己是在823的时候在金门服役的。哦，那我是96飞弹危机在金门。那每个地区性的或者当时对于过去的一些历史事件，大家都有自己的看法。那台湾现在我觉得我们应该整合一下假期啊，要有这种长假、连假跟可预期性，哦，让我们的学校啦、雇主啦跟我们的劳工的生活不太会受到影响。哦，那因为假期的想法很多，那台湾现在有很多包含移工。哦，那包含来台工作的外国人士，他们的国家假期都不一样，有时候也放新那个新历年，也放农历年，这些都需要整合。所以我觉得台湾目前的国定假日法的部分，大概能够纳进去的，一般可以接受的假日都纳进去了啦。哦，那我觉得大家可以集思广益，但比较重要，我是觉得说怎么样整合。哦，不要说台湾好像不预期的或者假日在增加，我们对原住民也很多尊重，看能不能整合在一起，这个说不定是更重要的。